你别说话，你说的话都会作为呈堂证供啊。什么？闪闪的毛，闪闪的毛真好啊。闪闪掉毛比较少，梳了半天才掉下来这点毛，而且毛也不算太长吧。英俊，你歪脖子瞅我俩呢，你要不要下来梳啊？在那上面梳不好啊，上面梳掉毛啊，往下落往下飞不好，最好下来啊。下来吧，要不毛在高处飞的哪头是啊？好不好？下来。咋了，英俊小队长？来，欧巴，偶像。下来，下来！你瞅着，好看那个江湖上人称“奶奶灰”小泼妇，又搞那耍泼了，欺负别的母猫。偶像那些猫都是你的子女，你作为老父亲，你不去为他们伸张正义，偶像掉毛也挺厉害。哎，这是你的毛，你还嫌弃？去，有啥嫌弃的？看你的。大帅来吃猫草来，吃点小猫草。你好，我也好啊。你好，英俊也好。吃完你更英俊了。你看，英俊不吃猫草的，现在就长成这样了。英俊呐，回头是岸啊！别叫了，大帅，大帅别叫了，快过来吃猫草了，快点儿！猫草属于紧俏食品，已经剩这点了。帅哥，来猫草。你上那里头干什么呀？那个，你闻它干啥呀？洪英俊老上那个厕所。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哎。大帅，吃猫草啊？想不到你是这样的猫，喜新厌旧，是不是嫌这猫草旧了？英俊为啥不吃猫草呢？你说你不吃猫草，隔三差五你就吐。大帅呀，我都听到你撒尿声了，你撒完你不埋呀？你往哪跑？你妙个屁呀！你瞅着给胡英俊给呛的都打喷嚏了。英俊，大帅卖萌了，英俊快去接受他的盟约。大帅来，你不吃猫草梳毛，过来，你再不过来我就过去了啊！哎，就这么远你也不懒得走，太懒了。你咋这么懒呢？就这么远一点，我招呼你，你都不过来。梳毛了。这是阴天，在室内开的日光灯，看看大帅的眼睛，还是挺蓝的吧？是吧？瞅啥又出神了？Hello, it's me.